Hello，今天要来介绍我第17季的新作品《小熊美人鱼》。这一款是仿国外的软软。外包装的话，上色部分我是用彩色笔，那黑色线条是用奇异笔来描绘的。很柔软，有慢回弹。小熊甜甜圈这一款也是仿国外的软软，跟小熊美人鱼是同一款的。外包装上色部分一样是用彩色笔。这个甜甜圈就做的超慢回弹。棉花糖，我是做花朵造型的。每一格都会慢回弹。包子，捏起来感觉很柔软。那我后面有用烘焙纸，这样感觉比较真实。最后一个是可凹的水豚菌面包。
超慢回弹的。介绍到这边，谢谢收看。